因为我们是现在还没有讲到 UI 部分啊，就是画面做画面部分还没做，所以其实你的前端画面一定会有个进来的东西啊，所以通常我们在这个地方，我刚刚讲就是我们这个 UI 简单就是用那个 show info， 当然将来你们有这个 UI 有可能可以变成一个 Android 的 app， 它会有很多那个拉画面的那些 UI 工具。那你可以去决定说里面可以输入什么值，不能输入什么值，或者是你可能是一个 web， 你跟有没有网页动态网页也会有一个类似表单的东西，你会从 user 那边取得什么样的值嘛？因为 user 有一个 request， 他会有一个填入什么值，那你可以给他要的东西。那因为我们前面 UI 部分这个部分目前不是我们的重点，好，也许你们后面会有相关课程会跟各位讲。那我们主要是进来的东西有模拟什么，然后 output 出去什么，所以其实中间这一段是我们程式要执行的。好，那至于说 UI 界面这部分，我想你们就是不一样的环境就有不一样的 UI， 那中间的部分是一样的，也就是说你无论你是写 Android 的程式，或者是写那个 JSP 啊，互动式网页，或者是这个前端的那个 JavaScript，其实中间这段程式基本上都一样，跑这些东西都一模一样，没有差别，而且甚至很多时其实这样可以一下就转移过去了。那重点你就要切干净，你不要说UI 部分又跟那个你的程式又混在一起。很多人为什么会学程式学这么辛苦？因为一样的东西他把它当成不一样的东西来学习，每次又重新再学习一次，每次又重新再学习一次，那不是很累吗？所以你要抓就是抓到共通点，你就学共通，然后呢再去针对不同的地方下一点功夫，那你就可以很快一下子通通只要是 Java 相关的这个程式的相关开发工作，你都可以去胜任了。所以聪明的人就是说学一个通通学会，那比较笨的就是说学很多个，每一个都花时间去学，那真的是浪费时间。所以你要抓到要领。那我们现在学的是所有 Java 相关工作都会用到的这些核心的技术啦，这些知识。那只是说 UI 界面不一样，你可以把这个 UI 界面转移到这个智慧手机也没问题啊，转移到画面那个 Web 上面也没问题。那比如说这里我希望等一下各位改写，你可以用版本管理，我刚刚讲过你可以把它复制有没有再贴回去嘛，那名称改 SUM2 也可以。那里面的话就是再增加一个什么呢，就是让 user 可以怎么 show 一个 input dialog， 然后呢让他可以跳出来，跳出来之后的话比如输入结束值是200好了，那我按